快把你家家具链条磨损报废的黄油、机油扔了吧！链条想要用得久，你得用上这个比机油管用100倍的链条润滑剂。它里面富含养护分子，直接喷到链条上就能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算时间长了也防锈不沾灰，还能降低噪音，有效减少链条磨损。各种荷叶、锁芯、门窗轨道等各种需要润滑的设备零部件都能用，关键还不贵，需要的快去小黄车备一瓶。报废了几十根链条才知道，给链条润滑用黄油、机油是真不行，效果差不说，还容易吸灰，加剧磨损。这是汽修老师傅都在用的链条润滑剂，里面富含养护分子，直接喷在链条上就能够快速形成一层保护膜，不仅润滑无异响，而且就算时间长了也防锈不沾灰，能够有效减少链条磨损。荷叶、锁芯、门窗轨道等活动部件都能用，趁着价格不贵，需要的快去小黄车。赶紧把你手上润滑差还加剧车链子报废的黄油啊、机油啊放下吧，换成这种连汽修店都在用的链条润滑剂，它里面富含满满的养护分子，喷在链条上能快速形成保护膜，不仅长期润滑防锈不沾灰，而且还能减少磨损和噪音，比机油管用上百倍。家里的各种荷叶、锁芯、门窗轨道等等活动部件啊都能用，反正价格也不贵，家里备2瓶真的能省不少的钱。如果你错过了39.9元2瓶，又错过29.9元2瓶，那就千万别错过今天19.9元2瓶的链条润滑油。没错，就是这个家家必备的链条润滑油。链条生锈有异响，家里有机械卡顿的都可以用。正巧现在厂家直销做活动，2瓶链条润滑剂到手只要19.9元，还给您包邮到家，简直太划算了！赶紧抢，赶紧抢！别再傻傻的用黄油和机油来保养链条了，现在专业骑行人士都在用这款链条润滑油，富含养护因子，防灰防锈，持久有效，降低噪音。骑了10年的自行车用它保养都和新的一样，关键是一物多用，家里门锁钥匙插拔不顺畅，门窗一响拧不开的螺丝螺母都可以用它，就这么喷2下就能轻松使用，真心好用。趁着现在价格便宜，买2瓶放到家里也不会放坏，别等到需要的时候又后悔找不到。现在厂家直销，2瓶链条润滑油只要9.9元，还给您包邮到家，快点击下方链接抢购吧。